2堂礼拜在2分钟后开始。弟兄姐妹们平安！我们在礼拜天的早晨，我们一起起立拍手来敬拜赞美我们的神。芥菜种的星星，可以将大山挪开；相信神的应许，可以跨越困难。信心的祷告。大声地宣告，勇敢向前。在你没有难成的事，软弱和忧虑中，你不曾放弃我。你的应许，不论有多少，在基督里都是。在基督里都是妹妹，在你没有难成的事，软弱和忧虑中，你不曾放弃我。你的应许，不论有多少，在基督里都是。最后一次，在你没有
大掌声献给我们的上帝。主，你是我的避难所，你爱将我紧紧地拥抱，使我苏醒。你爱里，我愿成为你的居所。我要爱你，要永远坚定地爱你，亲近你。主，我愿让你来拥有我的心，不再用力坚持，依靠我自己。愿你每句话语都成为我命定，改变我生命，一步一步与你更靠近。主，我愿让你来拥有我的心，不再用力坚持，依靠我自己。愿你每句话语都成为我命定，改变我生命，一步一步与你更靠近，走进你心意。主，你是我的避难所，你爱将我紧紧地拥抱，使我苏醒。你爱里，我愿成为你的居所。我要爱你，要永远坚定地爱你，亲近你。主，我愿让你来拥有我的心，不再用力坚持，依靠我自己。愿你每句话语都成为我命定，改变我生命，一步一步与你更靠近。主，我愿让你来拥有我的心，不再用力坚持，依靠我自己。愿你每句话语都成为我命定，改变我生命，一步一步与你更靠近，走进你心里。没有人能像你，用爱满足我心，你是我的唯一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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主，我愿让你来拥有我的心，不再用力坚持，依靠我自己。愿你每句话语都成为我命定，改变我生命，一步一步与你更靠近。主，我愿让你来拥有我的心，不再用力坚持，依靠我自己。愿你每句话语都成为我
进你心意，走进你心意。你创造宇宙万物，统管一切所有，但你却关心我的需要，了解我的感受。你手铺成天上云彩，打造永恒国度，但这双手却甘心为我忍受彻骨钉上苦痛。你共一生盼望你圣洁光照全地，但你却一再施恩典，一再施怜悯，给我机会回转向你。你的爱如此温柔，超乎我心所想，这样大有能力的主，紧捧我在手掌心上。你的爱如此深切，我知我无以报答，但愿倒空我的生命，学习你谦卑的样式，背起我自己的十字架。我们现在再一次用安静的心，我们现在来对主说：主啊，谢谢你一再施恩典，一再施怜悯。我们不想要带着满脑子的成就感来到你面前，我们想要倒空我们的生命。求主能够让我们倒空我们的生命，让我们再从头唱一次这首歌。你创造宇宙万物，统管一切所有，但你却关心我的需要，了解我的感受。你手铺成天上云彩，打造永恒国度，但这双手却甘心为我忍受彻骨钉上苦痛。你共一生盼望你圣洁光照全地，但你却一再施恩典，一再施怜悯，给我机会回转向你。你的爱如此温柔，超乎我心所想，这样大有能力的主，紧捧我在手掌心上。你的爱如此深切，我知我无以报答，但愿倒空我的生命，学习你谦卑的样式，背起我自己的十字架。你的爱如此温柔，超乎我心所想，这样大有能力的主，紧捧我在手掌心上。你的爱如此深切，我知我无以报答，但愿倒空我的生命，学习你谦卑的样式，背起我自己的十字架。我们最后再唱一次。你的爱如此温柔，超乎我心所想，这样大有能力的主，紧捧我在手掌心上。你的爱如此深切，我知我无以报答，但愿倒空我的生命，学习你谦卑的样式，背起我自己的十字架。我们一起低头来做祷告。主啊，谢谢你，谢谢你总是一再施恩典，一再施怜悯给我们，让我们有机会可以回转向你。在今天的礼拜中，我们来到你面前，
承认我们在平顺中，我们太容易忘记，太容易看重自己的能力。求主你在此时此刻倒空我们的生命，拔掉我们心中那些小小的骄傲，让我们可以看见你，更能看见你背后那份深沉的爱。求你给我们一个谦卑的样式，让接下来的礼拜成为我们重新对准、向你对准的时刻。我们这样子祷告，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名，阿们。我们依然站立，用使徒信经做信仰告白，请。我信我主耶稣基督，上帝独生的子，因圣灵感孕，由童贞女玛利亚所生，在本丢彼拉多任内受难，被钉于十字架，受死，埋葬，降在阴间，第3天从死人中复活，升天，坐在全能的父上帝的右边，将来必从那里降临，审判活人死人。我信圣灵，我信圣而公之教会，我信圣徒相通，我信罪得赦免，我信身体复活，我信永生。阿们。请坐。接下来是报告，请大家翻开周报的内页。首先看到教会消息，本主日知梅牧师至李春生纪念教会主持团契会长受职就任，并召开小会。第二点，下主日经长执会同意，开放泰雅尔中会龙泰教会来本堂进行建堂募款及义卖，请为龙泰教会建堂的需要来关心奉献。第三点是请各部各团契要缴交2025年事工报告及2026年事工计划预算，那是在本主日截止，要赶快交给因干事。那第4点的话，就是2026年有登记爱餐认献款的会友，要即日起快将奉献来交给干事入账。那请大家继续为了爱餐的基金奉献来代祷。再来团契消息的部分，请大家自己参阅。在肢体消息第1点，恭喜佑豪执事及玉山姐妹，在3月7号礼拜六上午10点整，在荣兴教会举行结婚感恩礼拜，邀请义节牧师正道及本堂的圣歌队献诗。礼拜后也是中午的时间，会在经验会馆民权店的香榭玫瑰厅举行午宴。那为了方便他们安排桌子，那可以请要参加礼拜及午宴的会友到1楼柜台登记。那第2点的话，就是曾和信安姐妹，也就是爱珍姐的婆婆，在1月9号安息主怀，享年99岁。那会在1月24号上午8点举行告别礼拜及火化的安葬礼拜。那请要参加的会友可以到柜台登记。那愿主来安慰遗族。奉献明细的话，请大家自行来参阅。那接下来是奉献，我们请司献的同工。我们一起低头来做祷告。亲爱的天父，领人出旷野的主，谢谢你让我们在人生的不同阶段，无论高山低谷，都经历你丰富的供应。也求你帮助我们能持续坚守信仰的旅程，知道我们所拥有的都来自于你，并以行动来回应你的恩典。现在我们也要用主教导的主导文一起祷告说：我们在天上的父，
愿人都尊你的名为圣。愿你的国降临，愿你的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我们日用的饮食，今日赐给我们，免我们的债，如同我们免了人的债，不叫我们遇见试探，救我们脱离凶恶。因为国度、权柄、荣耀，全是你的，直到永远。阿们。接下来我们来读今天讲到的经文，是记载在《申命记》8章第11到20节，可以看到前方的 PPT。第11节，你要谨慎，免得忘记耶和华你的上帝，不守他的诫命、典章、律例，就是我今日所吩咐你的。恐怕你吃得饱足，建造美好的房屋居住，你的牛羊加多，你的金银增添，并你所有的全都增加。你就心高气傲，忘记耶和华你的上帝，就是将你从埃及地为奴之家领出来的，引你经过那大而可怕的旷野，那里有火蛇、蝎子、干旱无水之地。他曾为你使水从坚硬的磐石中流出来，又在旷野将你列祖所不认识的玛纳赐给你吃，是要苦练你、试验你，叫你终究享福。恐怕你心里说，这货财是我力量、我能力得来的。你要纪念耶和华你的上帝，因为得货财的力量是他给你的。为要坚定他向你列祖起誓所立的约，像今日一样。你若忘记耶和华你的上帝，随从别神侍奉敬拜，你们必定灭亡。这是我今日警戒你们的。耶和华在你们面前怎样使列国的民灭亡，你们也必照样灭亡，因为你们不听从耶和华你们上帝的话。正道今天一节牧师的题目是三令五申。弟兄姐妹，大家平安。我们佑豪是不是在音控？是不是？好，我们一样恭喜佑豪跟玉山哈，来我们鼓掌一下哈。他在音控里面服侍哈。那我们今天也很谢谢以嘉哈从回来哈，你看还特别帮我们打鼓，你看带了小婴儿这样子哈，哇，谢谢他，谢谢他。牧师看着很感动哈。好，我们一起来祷告。天父上帝，我们感谢你，你爱我们，你从万民当中你拣选我们，你透过每个礼拜，你再一次聚集我们，能够依靠你，你的圣灵也帮助我们，特别赐下安慰那些心灵忧伤的弟兄姐妹，你也帮助我们能够看清楚主你给我们的使命。主，我们谢谢你，愿今天透过你的话语，带给我们未来充满希望。祷告祈求奉靠耶稣的名，阿门。大家不知道有没有注意哈？今天是农历的11月30，意思说还有多久是新年？来问一下，1个月，哇，答对了，1个月就是新春，1个月是新春哈。那这个新年头跟旧历尾，刚刚有人听说有在那种3令5申还是3申5令，对不对？我跟你讲，一开始义节目是搞错了。我本来用3申5令，我后来上去查，其实我搞错了，正版应该是3令5申才对，3令5申。但是可能我以前都在想3申5令，但是我有看网络上大家都知道就好知道。但是我觉得我还是把它矫正过来哈。用这个成语，其实在快新年其实很有意义的。我特别去查一下哈，这个令其实是有命令的意思，然后申就是解释代表是不断的提醒、强调要注意哦，要注意因为我们知道新年虽然充满了很多的盼望，你觉得你今年充满很大的盼望，举手一下。只有我吗？2个、3个、4个、5个，越来越那一天佑书传一个，说我们是全世界什么生小孩什么最低的一个国家哈。
那我想到我们建成教会啊，这一个月来哈，你看开始要升这几个，我们帮台湾政府哈，我帮我们台湾呢，把那个出生率降低，我们有很大的贡献啊，很大的贡献哈。新的一年其实都很有很大的盼望。牧师的角色也要改变，我因着子瑜、义手他们的孩子出生之后，我的身份就改变了，我叫做什么？我叫做阿公，阿公是不是有很大的盼望？只有小雨回复我，笑得很开心哈。然后今年也有很多人要结婚啊，像刚刚又好啊，又好玉山啊，然后今天很多人要考试，要读好的大学。那牧师也知道有人要换车、买房子，这是理由，很大的盼望。但是我们要知道，新的一年不是只有好事会发生啊，新的一年其实也充满了很多的挑战、引诱。艰难跟困苦。两位牧师在2026 1月1号就跑医院了，你知道吗？其实今年回想到2024的1月1号，那时候我们是杀到高雄去看您的小 baby， 然后也跑去屏东，参加立安他阿嬷的那个告别式。想说今年2026应该好一点，哪知道1月1号的第一天。就接到电话，我们就跑到那个医院去探访会友。那这阵子也一直不断的在跑殡仪馆，也陆续知道一些弟兄姐妹他们有意外发生，然后身体上面有一些病痛的产生，需要关心跟带导。所以我们新的一年其实真的需要有上帝的真理不断在我们前面引导我们、提醒我们，那我们才有办法站稳啊。但是我们要知道，我们要一直要记得上帝的教导，这件事情其实是很困难的。记得的相反是什么？就是忘记嘛。其实我们今天的经文里面有很多的忘记。好，忘记，什么叫忘记？牧师想一个就好了哈。有时候我们忘记是故意忘记，有时候是真的不小心忘记。知梅牧师出门前一跟我说：“你那个平板记得拿到2堂要用。”我好像又忘记拿下来，我又忘记了，我又一忙又忘记拿下来了。这个还好不会出大事情，我后来又赶快跑上去，已经拿下来了。我记得我以前在上班的时候，那个半工半读的时候，在更早，很年轻的时候啊，到20岁半工半读，我在那个报关行上班。然后我急着要下班，老板说你一封信今天一定要寄出去，我忘记了，我放在我的包包里面。然后是上完课，然后隔天来上班，我忘记了。老板说你记了没有？我都忘记了。我因为这个忘记，因为报关行嘛，害那个厂商他的货柜要从高雄港一直在拖到基隆港，因为你没有那个单子寄出去，他没办法上货运，上船，那船已经从高雄港要开到基隆港，我整个货柜就要再拖上来。我也是。不是故意的，但是就忘记了。我因为这件事情我就离职，老板一直慰留我说没关系的，这个什么什么，但是我觉得我心里面就那个我就离职了。其实我忘记这个事情，我们从小时候常常一直到老，我们都是跟着我们。父母亲常常讲说，才跟你讲过，你又忘记了，会吗？新鲁会讲这个吗？会跟小孩子讲，跟你讲过，你又忘记了，你又做，然后等我们出社会之后，老板也常常跟下属讲这个跟你提醒过了，你又忘记了。忘记，所以这忘记这2个字常指的是负面的。刚刚牧师讲了，我那个不是故意的，我真的是事情多但是也有老人家他真的是已经退化，身体机能也是退化了，会忘东忘西。但是有人是呢选择故意忘记。明知故犯，我们都知道酒驾不行，但是很多人还是酒驾，然后造成很多人的那个撞死的那个好像也后来怎么样？我不知道，有人知道华丽吗？撞死人的那个人呢，他都不晓得他这样子造成很多人的家庭，抽烟也是，甚至有人欺骗，习惯性欺骗男女朋友、家人，习惯性欺骗，不诚实。所以忘记这件事情，其实不止影响自己，影响你的家庭，
甚至在信仰群体里面忘记这个东西也会影响。甚至以色列这个国家，因为忘记了上帝的话，以致整个国家败坏了。以色列这个信仰群体，他们很容易忘记，被引诱，成为贪婪、自私、骄傲的人。可是你说上帝知不知道？上帝知道啊，上帝知道，而且他一直记得。所以你觉得上帝对我们会很严苛吗？其实上帝真的很没严苛嘞。他不断的会要求我们，提醒我们的不要忘记，不要忘记，不要忘记。就好像今天的经文讲到，完，我们一起来读今天的经文15到16节。15、16节就讲到，上帝过去对以色列百姓所做的事情，但是上帝要让他们知道，你们不要忘记了。来，15到16节，我们一起来读。来，引你经过那大而可怕的旷野，那里有火蛇、蝎子、干旱无水之地。他曾为你使水从坚硬的磐石中流出来。来，16，又在旷野将你列祖所不认识的玛纳赐给你吃，是要苦练你、试验你，叫你终久享福。上帝其实是要他的子民一直享福的嘞。但是我们知道，你会讲说，牧师，这个跟经文跟我的过去上帝救赎我有什么关系？这些旷野、火蛇、蝎子，上帝用玛纳。其实我们回想，有时候我们在生命过程当中，上帝也是一直在操练，一直透过我们遭遇很多的困难的时候，其实上帝都保守我们。相信很多的弟兄姐妹从小在主日学就听到上帝救赎以色列百姓的故事，出埃及、过红海、旷野，然后进入迦南地。其实上帝拯救的故事一直都存在。如果上帝拯救的故事是以前的故事，那对我们现在人根本我们就不用来教会了。上帝如今透过耶稣基督的牺牲，教会被建造，让你我有重生的机会。信仰和我们的生命是连结的，信仰和我们的生命绝对是连结的。所以我们要去思考一下，在新的一年，我们现在有办法成为基督徒，成为主内弟兄姐妹，成为上帝的儿女，其实是上帝的怜悯跟恩典呢。不是每个人要来到进入教会里面认识上帝，其实真的很不容易耶。上个礼拜，牧师有一个10几年没见的客户，突然打电话给我。他的年纪跟我妈妈差不多，他说他要谢谢我。我说你谢谢我什么？谢谢我以前为他做的事情。我想说他是不是发生什么事情了？后来好像还真的发生什么事情。人的年纪大了，就会比较想比较多。他说：“哦，我以后都走了，你们我不是你们的会友，你可以帮我办告别式吗？”他开始在想他的身后事。人真的到快80岁了，他在想一些事情。然后他说：“我听说最近祖先可以不用拜，然后可以什么皈依什么什么。那如果这样子，我就可以一起去教会。”我说就听他讲啊。其实以前牧师也在常常回想我过去，那时候还不认识上帝的那一段日子，我的心也是跟着世俗的价值观在绕来绕去。有时候外在好像觉得好像有一点点东西。但是其实内心是真的很空虚。这种空虚，其实你骗不了别人，你自己最清楚。就好像你现在有没有把上帝摆第一位？其实没有人可以骗得了，你骗不了神，你自己知道。若不是上帝的拯救、怜悯跟恩典、无条件的爱，带我们这种第一代回到上帝的家，享受弟兄姐妹团契的爱。我在想，如果我说我现在没来教会，应该是蛮可怜的，真的蛮可怜的。也因而记得不敢忘记上帝这份救赎的恩典，以至于后来上帝要呼召，不管是志梅牧师后呼召我当全职的传道人的时候，我们不敢拒绝啊，我们不敢拒绝，我们愿意放下一切回应上帝对我们的呼召。以至于我们现在其实也是
2位牧师其实也是很战战兢兢在牧养教会，很战战兢兢准备每一周的讲道篇。但是有时候我们在生活当中，不小心，我们就好像这一群以色列百姓怎样受引诱了。我们渐渐忘记上帝过去对我们的救赎的恩典。上帝透过阿公阿嬷的敬虔赐福下来，让你从小就是基督徒，但是你这个基督徒对你有时候好像很无感。特别是当我们拥有了经文，等一下经文12到13节所说了之后，我们更容易忘记上帝对我们的恩典。我们一起来读12节到13节。12节，PPT， 来12节到13节，来请。恐怕你吃得饱足，建造美好的房屋居住，你的牛羊加多，你的金银增添，并你所有的全都加增啊！这个在描写，其实上帝真的希望赏赐我们很丰盛的生命。上帝爱以色列百姓，他为以色列百姓征战。其实上帝也常常为我们的生命在征战。上帝为我们预备了流难隐秘之地，希望我们不要像我们在旷野一样漂流，过着逐水草而居。上帝希望我们有一个安稳的地方。所以上帝其实是爱他每一个按他形象创造的人，愿意将最好的给他。但是我们知道人心的败坏超过我们的想象，我们很容易被引诱了。就如12节到13节说，当我们拥有这么外在的东西，房屋，牛羊，现在当然没有养牛养羊嘛，当比喻上，然后金银，有人买车买房，然后那个好的工作，考上好的大学，等等，我们很容易就离开上帝的诫命，律律典章。然后陷入到经文14节所说的，14节所说什么？你就心高气昂，忘记耶和华你的上帝，就是将你从埃及地为奴之地领出来的。其实这是信仰最大的挑战，也是牧师很大的挑战。什么挑战？牧师很盼望有弟兄姐妹要做家庭礼拜。好，然后那个就是买新房子嘛，好，然后牧师你来帮我们家做一个家庭感恩礼拜。我很希望大家都买新房子，好不好？想买新房子的举手。你看，哇，这后面都不想买但是牧师又很担心，你知道吗？你怕有的人哇考得很好，考到好的学校，然后他就不来教会了。然后好的工作，他就不来教会了。买了车。换了房子，我又怕他心被抓走，你知道吗？因为我们就好像信仰就从旷野到迦南地这段旅程啊，以色列百姓就好像从一个单纯的旷野，但是在旷野里面，我们很需要上帝，因为没有了上帝，你活不下任何一天。所以你们会觉得说，第一代基督徒其实，因为我们真的很需要上帝，都抓得紧紧的。很多人都很羡慕第一代。其实牧师也很羡慕你们从小在教会长大的，我也很羡慕子瑜啊，子瑜也是从小就在教会长大的啊。从单纯的旷野进入复杂的迦南地，牧师在这段经，我想象说，这些以色列百姓，他们应该不是喜新厌旧，他们不爱上帝，而是去爱那些迦南的神明。只是那些外在的东西太吸引人了啦，是不是？你们有时还是会来教会啊，只是那个心不一定在教会里面。我们受了引诱，我们的心就呢自傲，心高气傲。其实我们也看到很多所谓的大牧师啊，大牧师当他心高气傲的时候，心高气傲是什么？我们有没有看过选举？选举快到了候选人当一个人站在一个台上，让大家喊动算动算，你知道这个人的感受是怎么样？或者是你们现在喊了玉洁牧师，玉洁牧师，好像在膜拜我。那个你看因为我们这个现在今天的
当人多几千个人、几万人在讲你的时候，你会变成怎么样？你心高气傲，其实你已经忘了你是谁了。我们常常看到很多政治人物，不是也是这样子吗？很多他的牧师也是，当他到一定的很多人觉得他很需要他的时候，他常常在情色上面、权力上面、权势上面跌倒。但是我牧师要说，我们都是人，都会。最近有一个外国有一个那个基督教的作家，他最近自己承认他有好多年的婚外情，但是他写的文章影响了很多的人。所以我们要知道，我们不要去膜拜那些人，我们常常会被那些权势把我们的心怎么样抓走了。当我们心高气傲这种状况的时候，以为有的都是我们自己的时候，我们就不再是上帝的儿女了，我们就是自己的主人了。我们的生命，我们就会忘记上帝，我们会忘记上帝过去对我们的恩典，我们会把我们的心丢掉了。我们的心早就被魔鬼抓走了，控制。然后我们会大声说出17节这么说：17节，恐怕你心里会说，这货财是我的力量，我能力得来的。另外一个版本，这财富是靠我自己的力量，弄歪呀，都是靠我自己的能力。我能够考上也是靠我自己的能力。当人富足的时候，当人那个地位被提高的时候，很容易展现出骄傲的心态。如今有的都是靠我自己的力量。其实这是现代社会，特别是资本主义教导大家的一个通病，非常的恐怖，非常的恐怖。尤其现在股市3万多点，贫富差距其实越来越大，很容易不小心就会陷入到那个网络里面。不认识上帝的人陷入也就罢，但当我们是上帝的儿女，当我们又陷入的时候，其实非常的凄惨。当我们能过度将心思意念放在钱财的部分，放在外在东西的追求的时候，我们就会渐渐忘记上帝。我们都知道，失去上帝同在的人啊，他自然会把其他的东西叫做偶像。昨天在开长执会，听说手机现在诱惑很大，对不对？可能现在手机都是很多人的偶像，没有手机不行。我问你一下哈，你现在出门已经走到一半的路了，手机忘记拿，你会再回去了几手？很诚实哦。今天台语堂那个长辈也有长辈举手，手机现在没有手机好像要命，你知道会要命啊哦。但是我们要利用手机，不能让手机控制我们。19节到20节其实是对我们很大的一个提醒。你若忘记耶和华你的上帝，跟从别的神明，敬拜侍奉他，你必定灭亡。这是上帝对我们的警戒。耶和华在你面前怎样使列国的民灭亡，你们也必照样被灭亡，因为你们不听从耶和华你们上帝的话。当然，我们可能会看到，那个人做那么坏，他还是怎么还得逞？牧师只能说，他会成为我们一个警戒。世间人说不是不报，时机未到，上帝有他的时间。其实在我们自己的长老教会里面，也有牧师很夸张的牧师已经退休了霸占教会不离开的，因为他说这个教会是我的，教会是我的。因为他在那边已经很久，他觉得他教会是我的。上帝照他以列祖所立的约，将迦南地赐给以色列百姓，要让他们享受那地的丰富。但是是因为希望他们更殷勤的敬拜上帝。弟兄姐妹，上帝希望更多的丰盛给我们每一个人。但是当上帝给我们丰盛的时候，我们要归荣耀给上帝啊！牧师真的很希望看到你们
因为我跟郑牧师其实最了解每一个弟兄姐妹的状况，只要你们愿意跟我们讲了，好，我们有个状况，我们会看到你们从很不好的境况，然后慢慢往上爬。其实我们是非常的开心，不管是在职场上面，或者是感情上面，或者是在身体病痛，看你在网上，其实我们是很开心。但是我们怕的是，你好了之后，你要把上帝丢掉，你知道吗？把上帝丢掉，那时候这个是牧师比较害怕的事情。但人却常常因为物质生活上面的富足，就很容易陷入懒惰跟放纵，最后恐怕掉入什么物质万人的骄傲的陷阱里面。我们不要陷入那个里面。亲爱的弟兄姐妹，你觉得人这样回报上帝是对的吗？当然是不是对的，当然不对的。所以牧师不知道你现在的信仰的心理状况是怎么样，都还来得及。台语堂一结束，就有一个姐妹来跟我说：“牧师，她现在住不是台北市里面。她说我跟我先生说，她现在不是基督徒，她说她想要新的一年，她礼拜3晚上要来参加查经祷告会，你可不可以载我来，载她过来？因为她一直觉得说她自己读，可能年纪大了，读不太懂。”他想要来参加查经祷告会，感谢主。那我不晓得现在我们今年开始是读《生命记》，对不对？哦，你牧师绝对不是乱选一卷经节来讲的，哦，所以我牧师希望说，你们新的一年，我们赶快跟着《生命记》一起读，让上帝的话刻在我们的心里面，否则我们真的会离了上帝比较远。但是不管我们怎么样，不管现在你们的心思意念是怎么样，可能上帝不是你摆第一的，可能你也没怎么读圣经。纵使我们这样对上帝，伤了上帝的心，但是好消息是，上帝就好像浪子回头的故事里面，那个父亲一样，他在等待我们的回头，等待我们回来。上帝希望我们记住起初爱他的心。记住起初爱他的心。我们一起来读今天最后两节经文，11节，先读11节，然后再读18节。11节，来，我们请：你要谨慎，免得忘记耶和华你的上帝，不守他的诫命、典章、律例，就是我今日所吩咐你的。来，18节，谢谢，请：你要纪念耶和华你的上帝，因为得获财的力量是他给你的，为要坚定他向你列祖起誓所立的约，像今日一样。上帝从以前到如今都怜悯他的上帝，所以上帝愿意鸡婆3令5申，就好像父母亲一样，常常会一直提醒。但是我们做子女的其实都很烦，对不对？一节牧师从18岁离开家，其实有时候我还蛮怀念我父母亲一直讲我。因为都没有人讲我，你知道吗？所以现在感谢主，有我女儿可以讲我，偶尔啦，偶尔我会很开心，她提醒我，我会很开心。有人提醒，其实你会很开心的。芝梅牧师有时候会提醒我，哦，但是有人提醒你，有时候我们又会生气，这是很矛盾的，很矛盾，对不对？啊，所以上帝还是会不断的用很鸡婆的样提醒我们，我们要悔改，要转头。圣灵也常常为什么要读经？因为圣灵常常会用说不出的叹息告诉我们，你知道吗？因为我们没有常常有上帝同在，你会听不到圣灵提醒你。人会忘记，但是上帝会永远记得我们。因为上帝对我们爱是无止境的爱，他甚至愿意将他的儿子耶稣基督赏赐给我们。最后，新年新盼望。是一节牧师在2026年第一个主日所讲的题目，新年新盼望。很快的时间已经过3个礼拜了。这个3个礼拜，其实我不晓得你没有觉得发生了很多的事情，还是你觉得这3个礼拜又过了3个礼拜？牧师很感谢过去1年上帝对建成教会的供应。我们不要忘记了，
你个人也是。你现在如果还能坐在这边听讲道，你真的不要忘记上帝对你的恩典。很多人其实已经不能坐在这边做礼拜。我们都要知道，现在台湾的社会是生不如死啊。上个礼拜牧师去殡仪馆办一件告别式，那个整个殡仪馆里面，那天可能日子不好，所以那天都是基督教的仪式比较多。哦，那个火化的时候排的都是那个十字架哦。牧师看了一下，有年轻的，有老的，有年轻的，有老的。所以当我们还能做这，我们很感恩。在新的一年，牧师也看到我们的长执期新就任的团契会长，他们记得他们就任的时候，跟上帝所立的约。他们尽忠负责任，带领弟兄姐妹开始许多事工的推展。这一次的团契会长全部几乎都是新的，牧师看到他们很认真，很认真。虽然才3个礼拜的时间，但是他们在各样的事工、团契的聚会当中展现同心合一，为建造荣耀上帝的教会，他们一起在努力。他们不会没关系，旁边很多人可以扶持帮助他们。他们帮助来做礼拜的弟兄姐妹，帮助在团契的当中弟兄姐妹保守他们的心。甚至有的弟兄姐妹的心已经被抓走了，帮他们要回来、找回来，不要再受这世俗的影响。新的一年，我们要回应上帝对我们每一个弟兄姐妹的爱。最后，我们跟着敬拜团来唱这首诗歌。我们一起起立来唱这首回应诗。却关心我的需要，了解我的感受，你手铺成天上云彩，打造永恒国度，但这双手却甘心为我忍受彻骨的伤苦痛，你公义审判万民，圣洁光照全地，但你却一再施恩典，一再试炼，你给我机会回转向你。你的爱如此温柔，超乎我心所想，这样大有能力的主，请同我在手掌心上。你的爱如此深切，我知我无以报答，但愿倒空我的生命，学习你谦卑的样式，背起我自己的十字架。弟兄姐妹，我们来做一个祷告。天父上帝，我们感谢你，你帮助我们每一个弟兄姐妹。我们不单单要听到，我们不单单要知道，但是主，你帮助我们能够行出来。我们不能也单单知道主你对我们的恩典，或者我们单单知道主你是创造宇宙万物的主，但是我们却忘记了我们要全然的依靠你。主，你帮助我们每一个弟兄姐妹，我们内心的软弱，内心的骄傲，我们内心许许多多的欲望，你帮助我们能够常常在你的爱的当中读经、灵修、参与团契、参与主日礼拜，让我们在这样的一个过程当中，我们深深能够紧紧的来抓住你。主，我们谢谢你，谢谢你，谢谢你的爱，你也爱我们每一个人。我们都知道你不厌其烦的
你一直在呼喊我们，就好像那个浪子回头一样。你就在父亲，你在等待我们。主是的，我们今天要说主是的，我们愿意回来，我们愿意悔改，我们愿意在新的一年里面，我们跟着主来奔跑前面的道路。愿我主耶稣基督的恩惠、天父上帝的慈爱、圣灵的感动，与你们众人同在，从今时直到永远。阿们。我们一起来唱最后一首歌。说，嘿，拿不走，嘿，带着主所赐的力量，勇敢地面对每天的不一样，每样，嘿，总会样，嘿，有主同行，我不害怕，我要去传扬，每天都说，哈利路亚。到这边结束喽，下有爱餐，大家互相交谊，请安安。